大家好，这里是 Rocker Troubleshooter。当你使用洛哥产品发生疑问时，这系列影片将提供您各种解决方法。当你收到 Rocker 帮谱时，如何确保它是正常运作的呢？首先，确认缓冲瓶有旋紧；其次，确认调压阀有调紧；最后，打开帮谱，堵住出气口，确认真空度有达到要求，这样就是正常的帮谱咯。